你在外面等我。天神及蛇母在上，蛇王美杜莎虔诚祈祷，愿蛇国度过此次劫难，宁愿粉身碎骨，也要护我家园，佑我臣民。陛下，莫巴斯将军求见。见。女王，属下无能。莫巴斯将军，战况如何？那墨家实在歹毒，杀了我族半数的士兵，又不知从哪儿找来了一些黑衣人做帮手，现在已逐渐接近王宫了。墨家与我们争斗100年，怎么这次如此强大？是谁助了他们？看来像是血宗。墨家已经投靠魂殿了吗？无耻之徒！我在斗皇境界100年，不见荆棘。只有吞噬青莲地心火，才有望突破斗宗境界，击退墨家。万万不可呀！女王，蛇人族都愿为你战死，你可千万不能以身试险呐！我已经集结了最精锐的一支队伍，现在就护送女王离开。我生于斯，长于斯。除了蛇人帝国，还能去哪？女王，墨家的攻势不留活口，完全是要灭我一族啊！请您多保重贵体，先行离开避难，他日复国才有望啊！不，我宁可战死，也绝不投降鼠辈。出去！女王，是。
萧炎，我是来取青莲地心火的，我没有其他恶意。墨家打进来了。 七彩吞天蟒，女王大人，青莲地心火我取走了。墨家人马上就要攻进来了，您如果继续留在这里，必死无疑啊！您如果信我，就跟我一起走，我绝对不会害你。 女王大人，来不及了！女王大人，杨老，杨老，我拿到青莲地心火了！冒失鬼，一会儿都乱说。你先出去，我帮你收着，一会儿进来炼化。好。 不是这边，不是这边。拿到这个火，跑得还挺快。相公，你等等我，你不管我了。走吧，走吧，快点。相公，再加把劲儿，咱们就到了。 相公，你怎么了？相公，相公，你没事吧？相公，相公，你怎么了？青莲地心火烧起来了，我压不住。啊！我先在这里把火给炼化掉。我不，你看这片森林，走。我不走，相公。走。我要跟你在一起。 什么都要碰，当然就会不行啊！要不是我拖着你啊，你早就被烧成灰烬了，还不赶快在池子里面好好泡一泡？心绪不要乱，你的血、肉、骨、内脏，全部都要烧成灰烬，然后在火里面再行不见，
受不了的话，就把火吐出来。你要受罪是吗？好啊，我告诉你，千万不要逆着异火的方向走。如果异火反噬，那你就真的在那剑里永远都出不去了。现在我帮你护着心脉，你一心一意，专心观想。辛苦了。非常之人成就非常之事，小子，大有进步啊！3星大斗师，而且还有2种异火。出去吧，我看你的小女友也该等心急了。小狗，你不能死！小狗，千万不能死！小狗，你不能死！你死了我怎么办呀？小狗，小狗，我求求你不要抛弃我！小狗。相公，相公，你醒了！当然没事啊。太好了，相公，我以为你死了，你死了我怎么办？你的恶难毒体我都还没有治好，怎么会死呢？那当然了，因为你还没有娶我呢。相公，相公，你醒醒，你醒醒，你醒不醒？醒不醒？相公，你不许再骗我了！走了，回银城。走了。
明日再医治一次，就可以根除了。只是这毒积年累月，入肺腑太深，如果真的根除，会对斗气损伤很大。能救回性命，已属万幸。莫要奢谈斗气。严萧先生，致谢的话就不多说了。今日救命之恩，莫齿难忘。纳兰家自当重谢。只是有一件事情还不明，想问清楚。您请说。严萧先生年纪轻轻，已经身怀2种异火，一种兽火，恕我眼拙，请问严萧先生的师承？恕我直言，这您就管得太宽了。我一生团结天下门派，以对抗魂殿为己任。今日不慎中了小小的毒计，若是死在他们的手里，也是命中注定。可是我这个人一生从不欠情，若是严萧先生跟魂殿有染，或是魂殿派你过来，那我宁愿死在你的手里，也不愿意接受救治。纳兰前辈能有此心，我的功夫也算是没有白费。至于我的身份，您可以放心，我跟您一样，都是跟魂殿有血仇的人。严萧先生辛苦，请前往前厅喝茶。等等，可否让严萧先生摘下面具，与我一见呢？爷爷，您刚有好转，还是先休息的好。照顾好纳兰前辈，明天我再来。小家伙，我们又见面了。范郎，你可终于出现了。我劝你少管闲事，我要杀你，易如反掌。你可以试试。是你拿了青鸾地心火。萧炎，萧炎，藤山长老，刚才纳兰杰病情突然发作，血线瞬间到达心脏。什么？怎么会？你替他疗伤的时候，有发现任何异常吗？他体内的毒血，比我去蛇人帝国前又重了几分。可见，就在这几天里，又有人在他的饮食汤药里面做了更大的手脚。是啊，他的饮食汤药是他的3个儿子负责。这种事情，外人不好参与。我再去一趟。他现在神志还算清醒，刚才毒发入肺腑之后，就拒绝外人再见他了，连我也都只能退出来了。藤山长老，
血宗已至银城，魂殿反扑将至，黑暗将至。别哭，孩子，擦干眼泪，靠过来一点儿。爷爷，我还是去叫爹进来。跪下。拿着。从现在开始，你就是纳兰家族第19代的族长，朱云帝国的宰相，统领阴城的3000弟子，位列5大家族之首。爷爷，我做不好，我还小。纳兰家，你爹生性软弱，你二叔、三叔心术不正。你要是不做，你就把它扔了吧。爷爷，我害怕。过来，靠过来。不想，责任都在你一个人的身上，哪能自由自在？乖，别哭。爷爷，我记住了。我把纳兰家不传之秘告诉你，福儿过来。这爹呀，身体不好，你们先回去，有什么话，我帮你们带到啊。行了。你就别摆什么大哥架子，不是又不是你一个人呢。哎呀，是啊，你看看你，咱们尊你成大哥，哎，你分遗产，怎么着也得给我们留点山儿吧？就是啊。爹这病，听说是用了异火治好了，这怎么又得上了？哎，记得上次还熬了好几个月呢，这会儿转眼就要咽气儿。哎呀，你看，大哥，这不能这样吧？这听书唱戏也没有这么变的。哎呀，啊，你看看，哎，这你说你往这一站。挡着我们哥俩，让那黄毛丫头进去。爹要是一咽气儿，哎，这朝谁来保？这遗产怎么分？这后事谁来安排呀？你这两眼一抹黑的，你这还当大哥呢？这也是爹吩咐的。哎，你们再等等啊！一会儿，爹自有安排。什么安排什么呀？真有安排！行，真有安排，你就让我们进去吧啊！老爷，别进去！老爷，爹，哎，你儿子都在外边候着呢。是啊，哎呀，爹，你们小点声。哎呀，哎呀，老大，啊，哎，你挑头，咱们哥仨进去。这儿子哭爹，
这可是天经地义。就是。好了好了，听我的，听大哥的。二叔、三叔，爷爷让你们进来。赶紧的。进去。爹，大家都担心您的病情。是啊，您看上去可好多了。坐下。纳兰家第19代族长位，我传给了嫣然。拜吧。爹，他什么？他还是个孩子啊！爹，你糊涂了吧？这些年可都是我跟着您挑血宗、斗魂殿啊！我半条命都扔了，你现在让我拜他，哼！我这条腿啊，当年让血宗的混蛋抓了一把，中了毒，我自己砍断的。要想让我拜他，先问问我这条腿愿不愿意。我身上的每一道伤都是为了这个家，而她，一个黄毛丫头，从小在蜜罐里长大，连魂殿长什么样她都不知道。你倒要把族长传给她。哎呀，老二呀，你看看你这个样子啊，你这都是个废人了，还说那么多干什么？嫣然是爹糊涂的时候立的，这叫乱命，不用去遵守。我一世英雄，怎么会生了这些鸡零狗碎的东西？行了，爹，别演戏了，把后面的事呢交给我和老三，我们保证好好哭，好好。八成是怎么都来了？这8个人是族长的铁卫死士。以后就归你统领了，嫣然。你们2个若还是执迷不悟的话，那就陪我一起走吧。爹，你是说你要杀了你的亲生儿子？你疯了吧，爹！天官从门出，齐家好兴旺。父死子还在，孙在，族乃亡。天底下哪有不死的人呢？新的族长已定，我再替他把路踩平了。纳兰燕拜见19任族长，纳兰嫣然，愿起血誓，愿血誓，愿奉族长之命，守卫族群，力抗外敌，以身为强，以骨为鉴，以血为食，不死不屈，苍天可见，如有2意，视世为奴，永堕魔境，行除除期。起来吧。族长，您休息。爹，您老歇着，我们哥仨在外边候着啊。走走走。爷爷，爷爷。我好累。爷爷，他们都出去了。唱首歌，送我走吧。好。
我有骏马与你同骑，驱逐黑夜，风霜雪雨。我有长剑与你同仇，纳兰家不会亡，千里万里，我阴魂不散，也会召集5大家族的亡灵。我有双魂殿，扶摇天际，云端之上，日月倾移。我祈求我，别着急，这好戏啊，才刚开锣。出云帝国财政大臣前来吊唁。云岚宗弟子前来吊唁。迦南学院长老米腾山前来吊唁。哎呀，我的爹呀！我的爹！等一下，等一下，过来，给老爷子报哀的奏本什么时候进的皇宫啊？回三爷话，4更时分。你在皇宫里边，皇上是怎么说的？大声点儿！皇上说，纳兰家族的事情还没有分辨清楚，后旨。听听啊，听听。哎，老二啊，你哭错了。这老爷子死得蹊跷，族长之位又立得糊涂，一个宰相让个黄毛丫头当了，皇帝他老人家都不乐意呀！啊，老三，昨天我们3个磕过头了，你现在怎么这样啊？我磕头了吗？啊？我怎么不知道啊？哼，纳兰家4世3公，世代都是帝国宰相，门生故吏遍布天下。也正是因为这样，我们才要世事分明啊。可是现如今，老爷子他走得匆忙，他临死时糊涂立了个黄毛丫头，这皇上不认，这外边的朋友能认吗？若纳兰家因此而根基动摇，遭人耻笑，怎么还能当天下的表率？我看呐，哎，别哭了，别哭了，咱别哭了，首当其冲，选个族长出来才是正经事儿，这是第一位啊！
选个族长出来。对，我支持重选族长。我支持。哎呀，重选族长。吵什么呀？你别管，你重选族长。子驾到！节，宫中体国，为我出云帝国之栋梁。今日大行，朕实心痛。赏金银各50斗，平绢100匹，陀罗金贝1领，以助丧仪。纳兰族族长纳兰嫣然，叩谢皇恩。是你呀，美女。长高不少呀。是。太好了，帝国早就应该有个像你这样年轻漂亮的女宰相了。我来念圣旨。查纳兰家族新立族长纳兰嫣然，袖外慧中，当承袭其祖，为帝国宰相。即日生效。纳兰家叩谢皇恩。你不送送我？唉，在宫里闷都闷死了，这出来还挺好玩的。是。当宰相不要害怕，我教你啊。恭领太子教诲。其实啊，就像过家家一样，我说好，你就说好。要是下面谁敢说不好，就揍他。这样天下不就太平了？是。今天是我私自出来，过几天我有事找你。记住，你欠我一个人情。藤山长老，你来送纳兰杰一程吗？是。甘冒奇险相救，又不计前嫌，我对你甚是欣慰啊。大丈夫恩怨分明。纳兰杰虽曾欺压我家，但也曾力抗过魂殿，是个英雄。藤山长老，你现在是纳兰家的族长，也是帝国的宰相，务必自己小心。告辞。哎，等一下，谢谢。你该谢的是严萧，不是我。爷爷说，他很后悔当初上萧家退婚。是吗？他说，纳兰家没有成才的男孩。是啊，纳兰家没有，你们曾经认为萧家也不会有。萧家受的那些侮辱，我不会忘记。
3年之约，我也不会忘记。你就好好待在云岚宗等我吧。是啊，这个道理，纳兰家现在才懂。爷爷他很羡慕萧叔叔。羡慕我爹？羡慕他什么？羡慕他自废斗气，羡慕他妻子蒙受不白之冤，还是羡慕他儿子被退婚，被当成罪人的后代？你根本什么都不懂。纳兰族长，萧炎受不起你的气。好，3年之约，我等你。昨天晚上有人来杀我，是血宗的人，他们不会放过我，也不会放过你的。银城所有的朋友们，大家上午好！今天汇丰合唱，今天晴转多云，今天阳光灿烂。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下炼药师大会。炼药师这个行业就厉害了，在斗气大陆来说，比普通的斗者地位要高。哎，你知道是因为什么吗？这个俗话说呀，牙疼不是病，疼起来要人命。就是话说，这个斗帝当初就有一颗虫牙，然后疼得实在是受不了了，一气之下就把魂灭生给镇压了。大姐，你说的这是什么呀？你能不能按原著了？我都没听懂，不好意思啊，见笑了啊。接下来我说的这个才是正版。炼药师是一个非常非常崇高的职业，他们扶危救难，急公好义。这个行业的传统就是帮助斗者冲上巅峰，帮助弱小解围救难。想成为一名真正的炼药师，不但要拥有斗者的天赋以外，更要有斗气化火的能力，对药材识别的能力，火候掌握的能力，尤其是拥有那些神秘丹药的特殊配方，那更是这个行业的实力保障，这就厉害了！掌声鼓励一下！在这个斗气大陆上，能不能成为一个一流的门派，首先要看这个门派里有没有自己的炼药师。对，现在向大家介绍的呢，是我们5大家族中实力最强、弟子最多，也是影响力最大的一个宗门——云岚宗。宗门的老宗主云山很有先见之明，他寻遍其人，培养了自己的炼药师古河大师。哎呀，这个古河大师就厉害了，古河大师素有丹王之称啊，对不对？对，他也是斗气大陆上年轻一代中的佼佼者。现在为大家介绍的呢是星陨阁，他们是5大家族中最有潜力，也是最低调的一个队伍。要说最厉害的，那还是我们迦南学院的同学们，掌声再次鼓励一下！哎，现在会场上走来了一位重量级人物，对，他就是出云帝国国师、炼药师公会第一人法马大师。今天太热了，我这从马车上出来，觉得像下火一样。你们学院有什么好苗子没有？
有几个学生还不错。那位是萧炎，五大家族萧家的后代，从小吃药里，中火候。旁边那个叫韩贤，是古河长老得意的门生。别看他年纪轻轻的，现在在学院里已经成立了自己的炼药帮派。还有那个白衣少年，他叫昊天，出生于采药世家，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他不认识的药材。藤山长老如此夸奖我们的学生，就不怕法马国师笑话吗？我是希望我们每一个学生都好，通过这个比赛，能够穿上炼药师的黑袍，回去也好鼓励新生。萧炎，萧家的人，对，就是他，就是他娘，当年害死我师傅。提起这事儿我就来气，一抹脖，哎，轻轻松松就不承认，我就不明白了，这五大家族怎么出了这么大一个叛徒？怎么就没人多问一句呢？韩长老，这就是你的不是了。母亲是母亲，儿子是儿子，别说没有定罪，就算是定罪，也不能祸及后代吧？你是善良的人哦，我是怕将来养虎为患。启禀法马国师，外面来了一个魂族少年，想要参赛，是否许可？我怎么不知道有魂族的人参赛呢？我下去将此人赶出去吧。慢，魂殿是魂殿，魂族是魂族。既然来了，就请他进来比赛吧。国师真的是善行天下呀！在下魂族范蠡。这就是魂族的人。就他一个人吗？来送死的吧？那倒未必。他既然敢来，就一定有后手。我们大家小心一点。有什么可小心的？他是魂族的人。哼，要是他能活过今天，我输你们，每人一顿饭。那你可输定了。这世界上怎么会有傻到自己来送死的人呢？这会不会是魂殿的一个阴谋，把他一个人扔过来送死，然后大举向我们开战？魂殿要和我们开战，还需要理由吗？昊天啊，等会儿请吃什么呀？你怎么就认定我会输啊？那可说好了，我们4个一人一段。哎。怎么了？这双眼睛，我在哪里见过？大家听我说，安静一下，安静一下。我们在学习斗气大陆光荣历史的同时，我们一定要分清魂族和魂殿是两码事儿。魂族里面呢有一些小坏蛋。这个小坏蛋呢，和一些不明真相的吃瓜群众，在魂灭生的挑动之下，才组建了魂殿。
刚刚我们已经确认过了，这个参赛选手啊，他是魂族的，不是魂殿的。这也是我们斗气大陆上千百年来第一次有魂族来参加这个炼药师大会，对吧？对，这充分表明了我们博大的胸怀，文化的自信，还有我们有这种包容性，对吧？对，真是一个空前盛世啊！对，斗气大陆万岁！斗气大陆万岁！现在我宣布，本届炼药师大会正式开始。我宣布一下比赛规则：今天是初选，你们要在规定时间以内，将面前的药材提炼成一颗1品丹药，丹药纯度越高者，得分也越高，取前8名入围。这是什么？哦，这是龟灵地火炭，是炼药师工会专用的，比我们平时用的那些好用100倍呢。长恨苦恋，浮出水面，此生可见，非白如莲。恕我心愿，长难圆，对我诺言，尽力修剪，凝固瞬间，烟雨容颜，纵身一跃，无恩无怨。孤傲之中剑在手，年少应酬却难降，烦恼并添烦恼，山呼海啸。纷扰任谁都插翅难逃。你们都这么着急啊？再勾一份。昊天，是不是我太快了？是我们慢。像，怎么样了？至少7级纯度。你们看着，我这次非整个8级不可。萧炎，他不用炉子还能练。你看那个人，斗气深不可测，他是靠斗气下稳的。这是魂族的手法。喂，你自己结束就好，你还捣什么乱？再给我一份。谢谢，成了，成了。说好的8级纯度呢？我这是保存实力。我们都结束了，你还没开始呢。我快了。你们看那个魂族的少年，他的斗气可以控制到这种程度，真的有点吓人。
绝对8级啊！8级，8级可不够。变了，哎，变了，哎。把萧炎的给我。萧炎的在这里。初选赛第1名，迦南学院萧炎，纯度10级。博士，您再闻闻这个。第2名，魂族范灵，纯度9级。第3名，迦南学院萧薰儿、韩贤，纯度7级。10级，一开始就这么偏啊？啊！第一次见人练出10级，还是萧炎哥哥厉害。对面那位老兄，他只要多加温一会儿，估计也是10级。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第1轮比赛已经正式结束，迦南学院萧炎同学取得了第1名的好成绩。好，魂族选手范灵紧随其后。好。另外还有6名选手已经成功提炼出6级以上纯度，成功出线。恭喜他们！来，喝。老板，再来一盘烤羊腿。好嘞。哎，差不多得了，你们看着吧，时间还没到呢，哪怕还剩1刻，那范灵一命呜呼了，我也不结账。你就慢慢等着吧，咱们就算在这儿吃到明天早上，那范灵啊，估计还是好好的。只要等到亥时一过，我就把那范灵弄死。喂，我怎么交你们这群朋友啊？吃大户也不能这么吃啊！你们可是要穿炼药师黑袍的人，能不能有点出息啊？今天这个范灵啊，我真是越想越不明白了。哎，一个魂族还拽得跟258万似的。魂殿和魂族是2回事情，好不好？你们历史课上都在睡觉吗？魂族呢，和我们5大家族一样，是一个部族。
魂殿呢，是魂灭生纠集部分魂族结成的邪恶组织，所以我们恨的应该是魂殿，而不是魂族。我这辈子如果不学武的话，肯定能当个诗人。怎么说？纳兰杰啊，以前也喜欢写诗，还记得我们远征魂殿的时候。算了，人都死了，不说他了。别啊，说说呗，说说呗。好吧，上一次远征魂殿，我们路过极北之地，那真是冷。纳兰杰看着大雪，诗性大发，就写了一首诗，我现在念给你听。大雪纷纷下，乌鸦啃树皮，风吹屁股冷，不如在屋里。为什么不如在屋里？因为这首诗的诗名啊，叫做《雪地拉屎歌》。这个不好笑，师爷爷，真的不好笑。魂殿特别冷吗？那当然了，魂殿啊，在极北之地，那可是真冷。那我娘她怕冷吗？哎，我突然又想到一首诗，我念给你听啊。每次提到我娘就转移话题。我为什么不告诉我？因为你不需要知道。她是我娘啊，我为什么不需要知道？别说这些了，聊点别的。那是我娘。她和你在一起的时间，比和我在一起的时间还要长。